们不是刀枪不入，但是我知道所有的伤都将在你走的路上被治好。很久以后你甚至会忘记这场感冒，就像是我们不知道冬天什么时候过去，但是我知道它终究会过去。我把自己锁在房间写着每首诗篇，回想最近几年古文恰似风雪云烟，他一年还复一年背负多少心酸。如果某天，如果某天，如果回到那天，我把自己封闭起来寻找那个男孩，那个男孩不再回来，他在哪里徘徊？他曾一人走来，他赶走所有阴霾。如果可以，如果可以，如果天妒英才，我找不到一种方式能让人生如棋，我下败了这盘棋局，能否换张人皮？一步一个迷离，他一步生死难移。如果抑郁，如果抑郁，如果抑郁成疾，我便疯了自己，压抑真的像是空气，狭窄空间堵住心灵，也曾想过放弃。我放弃怎么努力，我怎么出人头地？如果放弃，如果放弃，如果天堂我去。我曾一路走来经历多少颠沛流离，我的精神开始恍惚，所有故事成谜。也许我曾来过，曾与世界为敌。如果没有如果，如果已成定局，我是一个抑郁患者，没事你们笑吧，一会儿哭着一会儿笑着，像是黑色笑话。我究竟要什么，我究竟要什么？如果疯了，如果慌了，那就尽情老吧。我把手腕割断，头发弄了，谁在偷看？红色涌出一滴一滴，正在慢慢腐烂。我的心不再乱，我的灵魂背叛。如果死掉，如果死掉，如果做了了断，我想杀掉自己，杀掉所有孤独空虚，杀不死那忧郁，也杀不死那气息。我能扼杀什么我遭受的贬低？如果我是，如果我是真的无药可医。